可以跑其他地方。他这个哎呀，他跑过啦，我死掉了，给他补血了。走啊走啊，很难跳，我跳不出来。哎呦，繁星开始在生小孩了，生小朋友来了。哎呀，我刚刚都还没抓好孩子。孩子们上啊！孩子们，我打一下小孩。喂，没礼貌，没礼貌。我打一下，不是，活该被小孩打。太多小孩了。有没有？你要先换个据点。这个真的很难跳哎，我真的超不会跳。36计走回上策。先走了，先走了。哎，他换据点，他换据点了。哎呦，而且他的那个填充，这个也是跳跳。哪里？哎呦，水下！哎，自己掉下来，自己掉下来哦。在哪里啊？我看到有人影喽。你们可以到比较上面的地方来揍他。哎，等一下，碰到一个。对，央，你甚至可以直接飞，有没有？不要再叫小孩啦！叫一下孩子嘛。关键就是看那个小雨，黄色那个旗帜，如果是在副手，就是呈现抗击退状态。嗯，啊，粉红色是什么？对。啊？粉红色的话是补血啊。上面好像有说明。对，我说是那个啊，道士的符咒，哎呦呦，他又过来哦！啊，不要不要不要，配谁了？康吉队啊，康吉队，看到了看到了，杨，你可以飞，你可以飞上青天。我还没耶，为什么？你还没有？我要点。对，你要放在手上，他在填充。哇，这哇，他一直在跳，他一直在跳。等一下，干嘛？他康吉队没了，他康吉队没了，他康吉队没了。有哦，小心小心啊！别死别死别死！孩子们，啊，摔死为什么？哎，你怎么摔死了？鬼也会摔死哦。会摔死。哇，哎，刚刚超好笑的，你在那边跳，真的也陪你跳。我想说，我想说，为什么没有那个？笑死！好难啊，怎么这么难？真的又复活了！哇，又复活了！哎呀，你还剩两个点，一个点100分100秒完成得了啊！孩子咬他，这样下来啊，这样孩子咬他，哇！我终于看见人了，哇！不要打小孩，不行，我要揍这个小孩。要小心，要小心，好可怕！他还有两个点，而且还有一个点是要最困难的跑酷。孩子骂他胖子。这里还好，这里还好。为什么要这样？完成极速护符的填充，这个还蛮简单的哦。极速护符如果有，瞬间就可以好了。孩子咬他！我复活啦！哇塞，你现在复活了！哎嘿嘿，我这个好像是吸鬼，乐鬼，开开心心的。他现在在偷偷填充，我们不用管他，那个点他已经完成了。我们直接去那个最后一个点。好，嘿嘿，我还在认真的研究。嗯，没关系，你那个就是让你的护符填充完就会很厉害，很棒棒。我现在才看懂他要怎么使用。看到有人，哎，真的真的哇，你们抓到了！他被粘到了。我看到有人。哇，这个眼力啊！这个到底怎么跳啦？我怎么不跳？很凶啊！哇！好可怕啊！这小孩超可怕的，小朋友，欸，打小朋友，太过分了。熊爸爸，不要，人超传的啦。不对啊，泱泱，你在哪里啊？哎，他懂，他懂我的套路，他懂我的套路。还在那边，每次都在那边打我。你真的是很坏耶！打不到了，超坏的。哎呀哎呀哎呀！会很快吧？叽叽，换边了，居然换边了。左边还是右边呢？洋洋呢？洋洋人呢？抬头上了。他在、哦，还在上面，还在上面。好。喂，他在抗击队，抗击队。哎呦哎呦哎呦，很快哦，很快哦，很快哦。再小心翼翼，小心翼翼呢？他抗了，是啊，一定要抗一下，不然就要掉下去。哎呦哎呦哎呦，没事没事没事，他抗击他快没了，他抗击他快没了。洋洋不要，哎呀啊！不，洋洋你怎么死了？没有，我切太慢了。不是切太慢，是他砍太快了。对，哦，他有那个，我过不去，哇，我过不去。就说砍两刀就死了，到中间就赢了。
我要跑去中间了，我要跑去中间了。你住手！你住手！你住手！杨洋又是你，快扁他！住手！追不到！杨洋打他！扁他！追他！什么情况？急速护符！打他就好，主要他干嘛？完全不知道在干嘛。我真的是坚强的活下来了。小雨第一次活生哎、欸，真的又差一点点了。可惜可惜，对不起。这个状况坏。对，困难的。那最后是你复活。其实他刚刚在最上面，我们还有一个那个红色符咒。那个就是可以无敌十秒。可是为什么我最后突然多很多符咒啊？啊，没有，因为你复活，复活会随机当鬼，会换别的鬼。对，你的鬼职业会随机换。哦，没事啊，他那个最后本来就比较容易过，就是最后那个进魔法阵很容易，重点还是前面的据点、必须要把它阻挠了。好可怕哦！哎呦哎呦，大家越来越会喽！反霸凌，在2019的最后终于反霸凌成功了。反霸凌成功，反霸凌。好啦，接下来换我好不好？我上一次普通其实都轻轻松松获胜了，我挑战道士哦，最困难的哦，超难的哦。但道士就有道士天眼哦，就是你们在附近我会有心跳声，对，可是那其实也还好啊，那还好。其他的到处都是心跳声哦，原来人类也有三个职业哦，对呀，难度不同。对，就难度，道士是最困难的，而且玩道士的话，他同时那个据点的任务也都会变得比较困难啊，好可怕，很难很难啊，没关系，面对新手，说不定还有机会。各自选好了吗？你们选什么鬼？感觉很可怕。不会啦。别乱来。那就来喽，道士巧克力，那个四个据点哦，八分钟，好，斯打的，按错了，斯打的，哎呦，是啊，一开始有无敌，喂，扎死，别来别来，谁再来？哎，我烧到自己，我烧到自己，哎。你们什么鬼？你们什么鬼？什么莫名其妙？哎，下面怎么那么多孩子？哎，这里任务是什么？啊，上不去。站在上面。哎，站在上面。站在上面，几秒？哎，30秒。哎，哎，可恶！耶！我成功躲在上面了。哎。气死了！气死了！气死了！给我下来！给我下来！给我下来！哇，果然还是这个飞起来的最棒。哪一只啊？换地方了。看他如果有一个什么，他跑了。快跑！这里是干嘛？完成极速护符的填充，白痴啊！我就用极速护符来的、啊。完了，你要填充很久了。快点，快把他打下来。他要换地方，换地方，有没有极速护符？换地方，换地方。等他。哎，打过去、走开，走开！只是在补充而已。走开，走开！你们这群坏人！哇，这上面是要最后上面是要打脑鬼，太过分了吧！哎、脑鬼超痛苦的，脑鬼要打超久。道士的那个护符填充很慢呢、啊，超久的。你们在哪？哎，走开，走开！好好笑这个画面，海象，哎、欸，我痛，我快死了，哇，很痛，哎、欸，还打海虎盾，喂，哎，干掉一个，喂，走开，哎呦，好危险的。喂！哇！白金恶魔，打他！恶魔！哦，他补血了！小心！对！恶魔！尽量注意！喂！哎，白金死了！没有。他完成了，完成一个！你怎么又死啦？好
好不杰瑞，坏人坏人坏人，听到心跳声了，他在乱打，他在乱打，他在乱打，哇哇，很呛很呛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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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谁乱打？你才乱打！不行啊，抗击退要补好久，抗击退要补好久的。啊，听心跳声是真的知道在哪里吗？就是知道附近有人，不晓得在哪里。不然我刚刚一直被你打下去。哦。喂啊！哇，超坏！这直接完成，这直接完成。为什么？哎，你走开，你走开！啊，弄错，弄错，弄错了！打下去，打下去。哎，都没了，他跑了。因为这个完成，都完成啦，都完成啦。哦。我真的我都爬不起来了，是不是跟体重有关系？你谁？你谁？小心小心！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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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，这个抗击退要填充好久啊！你可以边走边等啊，好可怕！在等啊，我没有心跳声啊，没有啊，没有心跳声、啊。我在哪里啊？看啊，刚有心跳一下哦，腾腾腾动一下哦，腾腾，哇，这断30秒了，超久，没关系，你有28趴了，哦，所以持续了就可以了，对啊，这个是没有那个，哎呦，谁谁，噔噔，谁为什么一直有心跳？在哪里？在谁？噔，你谁？你谁？你谁？我演哎哎哎哎哎哎哎！坏人坏人坏人！喵梦啊！啊！不要打我！坏人坏人！啊！烫烫烫烫烫！洋洋呢？嗯。嗨！怕死了！可恶可恶！哎，这是缓降。等一下，我换一下。哎呀，你都踩到那个，踩到什么？哎，没有。在哪？在哪？在哪？哎哇！哎，你的飞行，飞行诅咒，走开！可以，真的一下。我有障碍。没有，完成了，完成了，完成了。结束了啦，结束了啦！你要干嘛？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是啊，我说泱泱啦，泱泱啦。这个没了，这个没了。我很状况外。完全不知道在干嘛，背景音乐超好笑的。哇，最后这个很难，这个超难，对不对？而且我还是背不起来，是不是真的跟体重有关啊？气死我了！运用不可。没有你的是那个什么橘色的那一个吗？对啊，我就拿着，然后就点什么箭都飞不太起来。嗯，没有，就还是拿主手还是副手就会飞。主手要拿到副手，副手是缓降。没有没有没有，你要拿到副手，你平常的时候要拿在主手，然后它会补充，放到副手会飞起来。OK OK， 要充满100%才能飞。他是说主手，哇，你走这里哦，对，这个超级，另外一条不是不用跑酷吗？这里有路哦，没有，另外一条只有鬼可以过去。哦啊，快摔死啦！你摔死啦！这边只有鬼可以过吗？就左边这个，因为它要往上跳两格高哦，然后鬼才要跳跃，这也太快了吧！这就是困难才会有的。嗯，对，我是来困难才会。哎，旁观鬼，什么？你是让游戏变简单的吗？对对对，我是拉低数值的一个。哇，哎，这是什么？可恶！哎，你不要用，因为它有，你不用用我，我就很容易摔了。这个超容易把自己摔死、啊。那个灯泡，灯泡很烦。我跳不上去啊！对，好可惜吧？啊，很难哎！哇，道士的道士的真的很难，嗯，而且他的血很少，嗯，比其他的那个真人或是什么的，他会有抗性，嗯、然后完成据点也会补血，就道士没有，对。可惜，可惜，而且因为洋洋都跑不见了，想要把你们全发也很难。洋洋一直在绝飞啊，飞不太起来，很奇怪，所以我就选同一个。没关系，那接下来洋洋换你当鬼。小雨刚刚选哪一个啊？好吧。嗯。
简单模式。我刚刚吗？嗯，我选是怨鬼吧，可是我看不懂这个要怎么选。哦，有看到了，就那个仙术师中间这里，仙术师最基本的、哦，不是不是，仙术师最强的，最强的这个对，仙术师会有抗性二。然后你的护符的填充也会超级快，啊，你等一下会有很多的符咒，那最重要的是黄色符咒，它是可以抗击退。哦，对，那你只要把黄色符咒放在副手，它就会有抗击退的状况。那你只要放主手就会填充。OK，对，那因为你是仙术师，你的那个填充会超级快，所以你不用担心。嗯，哦，没事没事，你现在就是了吧？没有啊，哎，没有明条不是。那我要怨鬼，那那那道士是两个，等，我是不是踩到了？对，你们踩到了。那你再走快一点就好了。还他道士。哦，有了。还他仙术师。我看一下，抗性。刚刚上一场是你有随机，我刚刚全部都是，我是全。就你就刚好都是随机到吧。哎呦，这场很多的怨恨的鬼哦。好可怕哦。那我换一个好了。不要，没关系啊。我换仇鬼，仇恨的仇，仇被打到，攻击力就会慢慢的上升。爬吧，来啦，你先术师呢，没问题的。算了，自己远离。打我啊！用打我啊！用打我啊！这里没有那据点，这里没有。你要看有发光的。还有黑黑的光。哎呦！不打人呢？他不会打人。真的？走开啦！你为什么不打我？打死他！你为什么不打我们？把他打死。等一下，这个斧头，等一下，斧头。好，你说，等一下，斧头只是破盾的啊，你剑的伤害更最高。我剑的伤害高。对，因为它有些职业会有斧头。我的那个也太多了吧？就是、对，啊，你只要就是关键就是黄色符咒，好吧？你先术师只要管黄色符咒。你要抗击的话，就把它放在副手。放副手就可以使用。哎呦，好烦哦、喔。你就放副手就可以去跑了。放什么放？黄色放副手就可以跑步了。Yellow 副手有没有？你看这样打都打不退你了，对不对？可是我死掉了、哎。你不会啊？你先术士啊？你抗性很高啊？哎，你被打，你可以打我们打回来啊。对啊，你看那个黄色符咒快没了，你就找一个好地方，就像这种角落去填充满。对，放主手就会填充。嗯，因为你没了，你要把黄色符咒放主手才会填充。放主手，好难的。而且他填充很快，你拿错了，黄色。拿错了。奇怪，我对，下血也不行。可以。你有看到他填充很快，对不对 ？OK。哎呦！啊哇！这条路是不是？鬼走的、啊，就那个有那个没有，这就是你走的，因为鬼可以跳两格高。这个老说这个，哎，对，那是我们走的。哎 ，Look at me， 嘿，你是和尚吗？都不帮我们出超度之类的、欸，都不打、欸，不是什么，你的抗击就没了啦，不是没抗击退了。你们打我，我还要帮你们超度，你们这些恶鬼怎么这样啊？我们要超度我们，我们被打死了，你被超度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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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死的好惨。为什么超度是拿剑打人啊？桃木剑啊，不懂，桃木剑超度啊，哦，哦，飞行诅咒，飞行诅咒，飞起来了，哎呦，对，你就是填充到满，再继续跑。有没有你蹲在角落就没问题？对对，因为那个角落不会被打出去。那里有人，那继续往前。有人啊！哎，你现在就不用把它放副手，因为你现在一直在消耗它，有没有？哎，对，就是这样子玩。哎呦，你可以先去别的地方啦，我是这样子想。哎呦，可以吗？来，这里都不用跑跳，这是跳一格而已，这里也不用跑跳。没有，哦，碎，好，继续跳，不知道还有吗？你可以找地方，哦，你看，看来是没了。哎呀，直走右转，这里先不要，先找别的，对，右转，什么闹鬼的？右转，这里比较简单，这里那个黄色符咒要记得填充。
补充一下，补充一下。黄色，黄色。哦，这个。黄色，黄色。对对对对。哎，到底有还是没有？你要蹲着走上去。对对对，你这样放竹子就填充了啊！这边蹲着往上爬，嗯、蹲着一步一脚印，放副手，你现在就是在使用的状态哦。这边是要站在上面，连站十秒，连续站着十秒，所以你必须要抗击退的十秒才可以哦。你如果这个抗击退没了，就没了。你要站着，绿色你要站在上面，绿色上面，绿色。你要走了。等一下啊！你先填满，因为填满最重要。黄色填满，填满后放副手，你就可以站在上面了。对，那你就一直挥，一直挥，一直挥，一直挥。你不会被打走啊！你有抗击退啊？有没有？没有啊，有好，对不对？你看你打不走啊！烦死我！我回来了。尸鬼现身。我是好了吗？你好了。我好了。对，你可以走了。终于辛辛苦苦完成了一个点，不要急啦，你排队好不好？哎、欸，鬼要有礼貌好吗？你就直接跳下去，你就跳下来就好了哈。会摔伤啊！不是你有缓降，来走。哎呦，台湾人真是让他们去让他们、哦、小朋友、啊，小朋友死了。对呀，哦呦，哇、哦，那个就是击飞的。一直被自己的鬼炸。Sorry， 我知道怎么玩了。没事。然后你去那個另一个黑色的点啊。哎呦，要打到一下。我在脚，我在看脚啊。没有哦，我你要能够完整的打死，其实就除非他们八七啊，因为你没有在完成据点，他们就不会一直来打你啊。嗯。哪有啊？他们就只是打你一下啊。打你一下就退啦、啊，鬼会慢慢的补血，所以你要杀死，其实除非在据点那里。英灵来了，英灵来了，啊，妈妈，小朋友来了，妈妈，你不要乱扔，小朋友来了，小朋友来了，妈妈，啊，小朋友，加油，领养代替购买呀，妈妈，刚刚你要去完成据点你才可以获胜啊。这边没有啊，这里没有据点，这里没有看黑色的，你看头上，要黑色亮亮的方形。哇，这里有人啊，就看到有人。我们不是人，来你怎么看啊？先来这个嘛，你去完成据点就行了。鬼火来指引你。鬼火，对，是在前面有一个，很简单，你一踩上去就可以获得了。我拿错，哦，拿对了。哎呀，哦，你获得加护啦！耶、yeah, ，我们的鬼也行啦、啊。这样是好了的意思吗？对，巧克力也好了。好了，我完全不理解我到底。哎，大家一起来找你玩啦，洋洋。哎呦喂！然后再继续完成，你差两个点就可以完成了。真的，你就差两个点了，你完成一半了。妈妈！哎呦！很大声。长大了。哦，可怕，可怕。你有在找点吗？你好像没有，还找鬼在找人啊，还找鬼。你在找，我们只会在你旁边跳来跳去，我们不会被你打到死的。顶都被你打个一下，你不完成点没有办法啊，洋洋。哦哟，好远。